生产活动都慢下来了，甚至暂停。意大利可以说疫情严峻。我们也联络到了当地的慈济志工温真兰，她在意大利念书、结婚、定居，工作室卫生局文化翻译员，也在学校少年法庭迷途之家担任翻译。而在疫情之后呢，改成用电话来协助翻译了。我们连线温真兰师姐来告诉我们在当地的情形。师姐你好。 你好，大家好。是，我们想知道说呢，现在当地的疫情可以说是相当的严峻哦。那么居民的生活日常和过去有什么不同？有非常非常大的改变。现在大家见面礼就绝对几乎没有什么机会见面了，除了跟自己家人以外，所以除了见面跟朋友见面之外啊，就都待在家里嘛，尽量不能出门，所以会。到目前为止，还是有一些习惯到外面慢跑的人啊，做运动的人，还是很希望能够出门了。不过就已经非常非常节制了，尽量，而且甚至会被罚那个罚款，所以不能出门。 好，所以说政府呢有提出了一些措施政策来协助民众的生活，还有医疗管体制哦。那目前真的像媒体所说的，没有办法应付疫情了吗？因为到目前为止真的情况非常严重，那我们到现在连电视上都已经开始招募各地的医生能够到北部。 就是到重灾区去服务，所以现在电视上都会出这些的那个招募的新闻，然后，每一个地方啊，其实即使不是最重灾区的地方，都已经在说他们缺乏医疗资源，所以看起来是真的蛮危急的。 所以这段时间呢，其实安住自己的心也是很重要。我们在当地呢也很多的华人朋友，那么大家如何彼此来相互打气、相互互助，来共度困难？我们大部分都利用那个社交媒体啊，在脸书上面，大家都尽量就是讯息流通，然后大家互相打气，然后更重要的是。 怎么讲呢？我们还有在大家一起在阳台上唱歌了，这件事情是真的可以互相打气。我第一次看到，就是上个星期在阳台音乐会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感动，所以这也算是一声打气这样。 真的，这时候呢，其实大家要团结起来，一起来面对严峻的疫情哦。不也像您所说的，非常时期呢，真的大家也减少外出。台湾这边其实也是哦，不过设法安下心面对，真的很重要。也谢谢师姐让我们了解在意大利第一手的讯息，也祝福在意大利的朋友们，大家一起保重了，也要一起来互助哦。